祝你们平安，让我们一同来思想主的话语。今天我们来看路加福音十八章的一到三节。耶稣设一个比喻，是要人常常祷告，不可灰心，说某城里有一个官，不惧怕神，也不尊重世人。那城里有个寡妇，常到他那里，说我有一个对头，求你给我伸冤。那十八章的一到十七节，耶稣以两个比喻，一个事件来说明承受神国的条件。那一到八节就是我们今天会看到的窃求的寡妇和不义的官的比喻。那透过这个比喻，耶稣要告诉我们承受神的国要常常的祷告。那么九到十四节则告诉我们要谦卑的祷告啊，所以祷告要恒切，祷告不可灰心，并且祷告的态度是谦卑的来到神的面前。那十五到十七节就告诉我们，我们要回转向孩子。那么第一节呢，就告诉我们祷告不可灰心。在这里我们可能会碰到一个问题，就是在马太福音第六章第七节那边又告诉我们，你们祷告不可像外邦人用许多重复的话。所以我们如果要常常祷告，或是反复的为一件还没有成就的事情祷告，那岂不是又变成耶稣说我们不可以这个像外邦人用许多重复的话这样一个状态吗？好，那么关于这个事情，我们从第八节那么再往前看，看到十七章耶稣说主再来之前会有一段艰困的时期，那么在那个时候人会找不到神。那我们就可以晓得耶稣透过这个比喻要传递给门徒的信息，关键就在于要有真实信心的祷告。所以我们看到第八节那边耶稣就说，然而人子来的时候遇得见世上有信德吗？也就是说耶稣告诉我们要常常祷告，是因为会有一些时刻我们会觉得见不到神，而见不到神的时刻，我们的祷告就很容易灰心，或者是我们在祷告当中我们觉得没有得到回应，我们就很容易灰心。这个时候就需要有信心的这样一个德性来支撑我们在神面前的祷告。那我们知道祷告是与神连结，并且祷告更重要的其实不是去说，而是要到神的面前倾听，进入对神心意的认识，从对神心意的认识进而透过我们的祷告把神的心意宣告出来。那么这样的一个过程是相信神的旨意必定能够成就的一个状态。所以不住的祷告它所指的就是持续的让自己停留在与神的连结当中。那么当我们进入到这样的状态，我们就会让自己能够进入到一个坚定而平安的境况。所以耶稣说这个比喻要表达的是，就算如同这个官，他既不惧怕神也不尊重人，那也就是说这个官是没有任何的外力能够影响他，能够强迫他的，但是面对这样一个寡妇，也就是说没有任何的势力，然后非常的孤单弱小，但是这样一个缠磨的恳求，那连这样一个官他都会愿意要回应他的要求，更何况是我们与父神之间的关系吗？所以就是说耶稣以这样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来去反衬出，既然连这个状态这个官都会回应，更何况是那位爱我们的神，那么岂不回应我们在他面前的祷告。那在这个情况最容易发生的事情，就是当我们感觉到我们的祷告迟迟没有以我们所希望的方式来改变，或者是我们没有得到我们所希望的回应的时候，那面对这个时候神要我们要持续的祷告，但是这持续的祷告却不是像外邦人就是不断的反复的叨念着自己所要的东西，而是进到一个来学习体察神的心意，来到神面前来倾听，帮助我们能够更多的寻求主的旨意的这样一个状态。那我们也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来思想，我们要知道我们在世上其实就如同没有其他帮助的寡妇，并且知道我们是有对头的，因为我们活在这世界上，我们是有恶者的权势，有世界的灵，有我们属肉体的情欲，有我们老我的骄傲，这些其实
是我们生命当中真正的对头。那有恶者天天的来控告我们，那我们又感受到我们自己很软弱，那么活在世上其实确实是有很多的艰难，有很多的情况我们需要去面对，需要去成长，需要去忍耐。而面对这样的情况，神要我们到神的面前来呼求他，而呼求我们的神他必然会帮助我们。只是还是像今天跟弟兄姐妹分享的，我们要学会到神的面前祷告，我们不是只是一直叨念着我们所要的事物，而是进入到神的心意当中。因为许多时刻神是透过我们所要的这些事情来告诉我们生命当中需要改变的事，而当我们的生命能够改变的时候，我们所期待的它会改变，也许会按着我们所期望的临到，也许不会，但是都会以更美好的景况，更美好的方式来显明上帝在我们生命当中的祝福。那我想这是许许多多在神的面前有学习的主的仆人或者是圣徒，他们能够一同来见证这样一个奇妙的事情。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在忍耐，在祷告里面不灰心，并且在祷告当中学习去认识神的心意，让我们能够柔和谦卑，能够不以自己为意。那么我们的祷告，我们能够有信心神听见我们每一个祷告，而神也乐意回应我们，只是我们要来辨认，认出什么样的情况其实就已经是上帝对我们的回应，神到底在对我们说什么，这才是我们真正需要面对需要学习的重要的事情。那愿神祝福每一位，让我们在今天在祷告的事上就能够有更多的突破，能够有美好的祝福。祝福大家有美好一天，谢谢大家。